打一辈子星际，做一辈子朋友。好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由少帮主带来的《星际争霸二》精彩战报解说。对阵的双方是来自于中国的土豆名选手和来自一位哎，大哥，你这是一个谐星啊，又是一个非黄金矿的战术啊。那看小明他这个房子其实是可以发现的，但是看他飞行轨迹啊，看他飞行轨迹应该问题不大啊。他说农民呢，人族神族虫族不会那么早啊，人族这个应该会被房子看到。那应该是个两 BB 的开局啊，这种压制还是挺强的，因为黄金矿的采集呢，可以很早的支撑这个两 BB 的经济暴兵，还可以继续生产足够多农民和房子补给站，还有采气。所以说黄金矿呢是一个短期内啊可以达到很高收益的一个打法，但是呢，同时它有它的弊端，就是你的二矿一定要开得早一点，否则当然了，他的想法可能是一波打死。如果一波没打死的话，你的二矿很重要，二矿如果开得晚的话，黄金矿很快就会被采干。它的矿数并不是说欺骗矿那么多，当农民多了以后，它的消耗会非常的快。好的，虫族这边呢应该还是个裸霜啊，正常情况下会裸霜，但是看见了这儿啊，你就不能裸了吧？应该血池了，血池，不会吧？还裸，真是汉子。这裸霜呢，反正就稍微防着就辛苦一点啊，没有第一时间血池啊。反正我建议大家遇到这情况第一时间血池会稳一点，小明他有独特的防守方法啊，可以第一时间把地堡放下去就好打一点啊。这个血池好了以后一定要第一时间放地堡，点皇后，然后虫卵的全部都爆狗，把这第一波挡住，两矿的虫族还是有优势的啊，有优势的。这边两 BB 已经放下，其中一个 BB 也是非常激进的放在了中间的瞭望塔处啊，一个是方便撤回自己的基地，另外一个是也是能减少很多的这个行走路线，这个农民就可以直接去修地堡了啊。这个地方虫族一定要拉农民下去跟一下这个农民，否则这个地堡修好以后，虫族很难办，很难办。哎，心理压力还是有的啊。不过小明看到对手这个进度，应该会拉一个农民。好的，这是经验，这就是经验。那个农民一定要找对手有没有在修堡，干什么去啊？哦，他怕他在这儿修，不至于这么远吧？这一定要跟对手 SCV 就行，但是也要小心啊，万一对手在这种角落修啊。不过这种角落好一点，走过来哈，他也是盯在这儿，就是你回来我就跟住你。学生晚上好，第一时间放个地堡吧。六条狗，两个皇后，对手是拖着 SCV 带着枪兵就过来了，可是没修地堡，人族也很难打呀。关键这八条狗加两十条狗加两个皇后，他没放地堡，真是偷。小明也是偷的飞起，对面在你脸上拍下自己的第二个 bunker。 小狗出来 SC 往前挡。好的，这十条狗还是有一战之力的，有点虚。三个枪兵有没有？四个枪兵。好的，农民互相修理一下。好，这小操作非常好，一个枪兵没死，狗快死光了。哦，这应该是可以换掉两个啊，可以接受。皇后出来了啊，这个地堡可能修设起来有点费劲。我看小明家里面，人族家里面就是持续暴兵啊，持续暴兵。这个堡修好了还是有点难呀，四个枪兵进地堡，坏了，第二矿危险了。这就是没修地堡啊，如果有个地堡的话，这个时候其实地堡已经修好了，扎对手肯定很轻松啊，时间是够的。这小明也是贪了一点，小明也是贪了一点，不过提速狗绕出去，如果能骚扰一波的话还可以打。我看他家里堵口了吗？并没有积极的堵口，放下自己的第三个兵营啊，死堡基地，但是我觉得有点难，有点难。家里面还在抱狗，没有地堡啊。这个时候在家里面放一根地堡，然后爬下来也是好的。现在两个皇后准备兵合一处是将打一家，但这手枪兵是越攒越多，而且在后面也是修了阵地，修了阵地。这个位置其实刚才可以再修一个的，只是退一步啊。这海阔天空，给，是家里是不堵口。
家里是没堵口，给别人家堵上了，你敢信？反堵口，给对手二矿反堵口，这基地肯定掉了。小狗往前冲，好，狗的数量很多，想包就枪兵，哦，包住了，漂亮！这四个枪兵没有进去是非常关键的。那这样的这个地堡掉了，这狗是够多了。我刚才如果这四个枪兵往后退的话，对手还是很难过的。不过现在通过一个反堵口是封住对手的路线啊，封对手路线。这上面需要一点视野，你把雷达小心啊，还是要小心。好，放了毒爆虫巢，用毒爆虫来破口啊，没有问题，这样的选择是可以接受的。毒爆虫巢已经完成，开始变毒爆。不过这破口的代价也是很高的，人族家里面并没有爬升更快的科技，只是放下了一个重工。但是自己从人族还是单矿啊，这是我们说的一个问题。你看现在他这个矿，这片矿啊只有670块，这矿只有600多，已经采掉了将近三分之二了，快剩500就是三分之二。这个基地强行点掉，好的，重组等于单矿打单矿，没有任何的优势。往从破口啊，这波小狗确实很凶。人族家里面的口怎么样？赶紧堵啊，不堵口勿宁死的节奏。对，好，把路口堵上，但家里没枪兵，有一个就够。其实这里外面能修，这个补给站我完全想不通，你放这是什么？这绝对是手欠，有一个枪兵就够。好的，那这边小明呢还是很有机会的，因为把对手逼回了自己的家里面，而且他是有毒爆虫这个科技的，马上一波破口的话也是可以很有可能把对手浓眉杀光的。就是对手的建筑啊，一层层堵层层堵，需要15个左右的毒爆才能把这边完美的炸开，不10个左右吧，选择炸小口往里冲，漂亮，进去了，差一点点。这如果说放下来的话，这几个毒爆就废了。看一下农民卡住，死保坦克，这要死很多农民啊，要死很多农民，死保坦克。这边几个枪兵在输出，扛是扛住了，但是人族农民也死光了。这波挡的反正是够艰险的，我觉得。其实人族打的也很激进了，把这种反毒口在家里面，还好有毒爆虫的科技啊。其实人族现在很难打，虫族是27人口，虽然是单矿，但是他的农民也是蛮惨。这边呢是没农民，只有三个农民。这边算是他是四个，加上两个快断掉的矿螺，所以我就说，人族这片矿闹不好一会儿还要飘回去，飘到这边去，很有可能。没钱啊，再打激进点，直接飘这个黄金矿，就各种单矿踩起来。家里面放下了净化枪，就是黄埔军坦啊，这个皇后的能量富裕的比较多，两坦克加少量的枪兵。这波推进我们看虫族能不能挡住，是有点危险的，不过还好，因为大量提速狗不是太怕这样的一个组合。现在 AOE 只有靠两个坦克，看一下吧位置，第一个坦克加这儿，第二个坦克跟着自己部队往前推。好的，上高地，还是依托自己的 地形啊，去消耗对手的这个二矿。其实爆枪兵的话，四个兵应该是可以支撑得住的。有一条小狗披剑巡逻一下，来盯着对手什么时候开矿。这个坦克的位置很凶啊，对手的狗在这个位置就会被轰了。对，如果你走下来，下面坦克也可以呼应一下啊。可以上医疗艇啊，医疗艇碎了，医疗艇还在加血。啊，那个皇后要倒了，这个坦克可能要丢，直接坦克把坦克轰掉，三个枪兵把那个收一下。二矿是再次打掉了，单矿打单矿还不好说，两门都有机会，两个人都有机会。关键这边四个兵出兵啊，这边单产医疗艇，我觉得这个时候弄个隐身女妖肯定很凶，但是人族恐怕也没这个闲钱啊，没这个闲钱。你看人族这点钱，100，这坦克还敢在这耗啊？对手抱一波狗直接强吃你啊！不过单矿产虫卵确实有点伤，他选择在家里面内双，因为一波虫卵呢。就只能造这么多狗啊，是有限的。很辛苦啊，这打的，哇，还是人族这个兵狠一点。你看枪兵这个积攒数量啊，就明显比狗快，我觉得四个兵绝对抱得过一个基地啊。好，收起来，低地高地的搭配，可以放右边一个，其实可以放右边一个，对。但是你要小心对手皇后啊。有两个皇后的，
点，皇后过来想抢点，强兵是可以打到的。皇后的这个地面射程并没有多大的优势，他对空射程是比较有优势的啊。这个坦克要不行，这个皇后很赚呀，一个皇后加四条狗换了一个坦克，对手坦克数量现在很有限，第三个坦克又补过来，第四个坦克就是好要保一下，枪兵绝对要占一下路。毒爆来了，看一下手点毒爆有没有。哎呀，这毒爆要出事情啊，这点不掉啊，这毒爆很赚，带着对手三个枪兵的大量血量。好，这波小狗吃掉，这个肯定掉了，小狗数量很多，小兵也是用两基地在积攒自己的小狗，非常的激烈啊，双方的这个斗争。好，强点强点，毒爆漂亮，这个毒爆依然是炸掉了三个枪兵，还有两个是残血，医疗艇也是快没有魔法了。小明家里的钱我们看一下，哦，200多、400多、700多还可以接受的范围。人族这个时候还是有点着急了，他属于在对手家门口打，兵线太长了，对手在你脸上变四个毒爆你也打不掉，小狗很多，这个坦克又没了，收也来不及。其实我觉得人族应该忍一忍，退一步海阔天空，忍一时风平浪静，因为对手也单矿人族。哎呀，这片黄金矿真是有点亏，现在只剩四片矿带彩，而且有一矿就剩12块钱了，这必须得飞黄金矿再换一个矿带彩了。人族的钱也是花得很干净，虫族也是净身出户的感觉啊，这简直就是激烈到不行。不过胜负我估计会在两三分钟之内结束了，因为人族要断矿了，这一波只要虫族能挡住，人族就输了，但是人族一旦把虫族崩上去，堵在家门口打也很难。收起来枪兵，坦克又掉了，下面没有坦克了，高地的一个跳跃啊，但是小狗数量明显多很多，三个医疗艇能不能奶住，这两个医疗艇上啊，哎呀，人族失误了一点点，力保这个医疗艇，打掉皇后，差一口气，无血皇后逃跑，小狗选择了包会员，漂亮，这个坦克非常关键，想收来不及了，人族家里面防守吧。虫族觉得打不上去啊，因为对手家里面还是两矿全力爆狗，因为爆狗的话这个单矿经济是可以支持，完孤一安他就完，这波狗有点难扛了，还架，这架不是自己送了吗，还不如平推卡一个位置平推，然后找东西去修。那这样的话黄金矿踩干了已经，这边还剩余二百多，平推踩干，对手直接离开了游戏，恭喜啊土豆明，非常艰难的这个攻坚战啊，也是让我们看到虫族的一个这个防守对手这张地图上那个黄金矿的2BB的一个技巧。我个人觉得你要没有小明的这种判断力的话，还是补个地堡是最稳的啊，一定补个地堡。小明确实打得不错，对手呢也是稍微有点激进，如果说最后稍微忍一手，在这边比如说修个地堡卡一卡位置，然后再架坦克，我觉得人族也是打得不够冷静啊。如果遇到这种情况，稍微卡一卡对手的这个小狗的出门点啊，我觉得不错，或者放三个补给站，把路口反封一下，三个可能不够吧，反正就是缩小一下路口，也会让虫族很难办。你兵可以上去，然后把补给站收起，他得破你的口才能打到坦克，有这功夫，你的坦克也开了两三炮了啊。好的，那么感谢大家收看这一期少帮主带来的《星之梦二》的战报解说啊。前上周呢是有点感冒，所以这个做的视频比较少。这周呢我争取给大家多做几个。好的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